蓝方阿利姆，红方迪奥哥。蓝方阿利姆来自阿塞拜疆，迪奥哥来自葡萄牙。阿利姆年龄22岁，迪奥哥25岁，身高阿利姆占有一定优势。大家好，我是昆仑决亚伟。马上要进行对决的是75公斤级世界冠军，两位八强晋级的赛事。对，我们看这个战绩啊，这两个选手都还不错，包括上次第一次晋级的时候，他们两个的水平展现啊，都非常的强。红方选手是上次是淘汰了眼镜蛇阿卜杜拉耶夫，也算是爆了一个小冷门啊。这个蓝方选手的个头有8公分的一个优势，年龄呢是22岁，其实两人的成绩是相当的啊，都差不多，不相上下。一个正价，一个反价，蓝方选手是反价，红方选手是正价。可以，蓝方选手这个身高还能变价，对，两侧互换啊。对，我看很全面，多面手。对，蓝方选手的身高在八个人里面应该是最高的了。哎，他这个频繁的变价确实是一个很有趣，让他很难琢磨。对，因为有一些选手最莫名其妙的就是对手会突然换架，对，这样会影响自己一些出动作的频率或者是节奏，而且动作的角度，你比如说一个正反架打的话，打后扫腿的话，攻击面其实是特别大，特别容易打中对手。可是你相对如果你变成正架的话，就打在对方的外侧了。对，我们看现在双方还类似于试探的阶段啊，对，还没有真正放开打。对，一个接腿，我看看红方啊，他确实在体型上要矮一些，但是他的动作频率还是相对高一些。蓝方选手所表现出的并不像第一次晋级刚开始的那个一个转身变拳。这个蓝方选手到现在来说，我还没看清他到底想怎么打。对，频繁的变价反而是让我印象最深的一个技术动作。对，而且他的整个的动作的路线并不是说非常的清晰，不会像红方这样，然后组合就是组合，然后单个就是单个。他现在在频繁的换架之后呢，他的动作路线都看不太清楚，是很奇怪。我估计红方选手现在也在郁闷。对，所以你看红方其实这种一个转身面拳啊，但转身面拳同时是被对方的一个后手给打了进去，护重啊。对，好，连击啊。红方选手的这个躲闪，近身躲闪很有效啊。是，好，埋着10秒。好，这时候这个红方选手第二哥还是不紧不慢啊。哎，这个阿里姆蓝方啊还是很奇怪，接到腿之后的反击跟的并不是很及时，其实距离是够的。对，而且他每次的动作的我觉得目的性都不是很强啊，也没有重击。然后我不知道他是不是还是在探索对手的这个整个的风格还是怎么样。然后我们看这个慢动作，刚才是一个转身边拳跟后手的交叉互重，是这个很难见到。对，哎，我们看红方选手的这个简单的这一些组合动作，两拳一腿这种还是比较清晰的。对，他是一个规范的一个选手，我们能看清他想做什么，他的是哪一套体系。相对来说蓝方阿里姆呢，这套技术体系看起来有点奇怪。我们看看第二局会有什么样的场面。到今天除了场上的运动员在竞技之外，整个的团队的策划呀，训练呀，执行啊，其实是整个团队的智慧。是的，我们看到场上只是一个打一个，但是我们场下的团队其实也是非常完整的。对，一个半摔，好，果然，对，这个意识是对吗？接腿之后要跟进反击嘛。第二局明显了，哎，对，你看同样的动作嘛，感觉比第一局要快了一个档次啊。
果然是在第一回是要试探这个选手，很奇怪，摸不着头脑，让人家。对，第一局的比赛他根本就没有几乎太有重击的动作，而且节奏也很奇怪。进入第二回合之后，一旦有防守反击的机会，都抓得很紧。哎，也压紧了节奏，整个的节奏也压紧了。哎，一个摆拳。啊，吸法，身高臂长的时候又有时候用吸法非常的有效啊。对，哎，哦，这是一个直接一个勾踢。有时候这个高个选手啊，遇到个头相对矮一点的拳法突出的选手，到对方打拳的时候，这个顶膝从中门进去，确实很具威胁性。对，非常的有威胁性，因为他在这个身高臂长，包括腿也长，这个距离就会增加。是。这个蓝方阿里姆啊，很喜欢做接腿的动作哈，接腿之后的这个拳的反击，哎，哦，刚刚这拳打得很冷。其实我大部分的眼光就一直放在蓝方阿里姆身上，因为他第二局的整个的节奏跟动作跟第一局确实有很大差别。你看又是接腿，对，好，近身吸吧。这个第二个红方啊，他的这个摔法好奇怪，既不是泰拳式这种带摔，也不是中国散打式怪摔，快摔哈，这种摔法体系是另外一套技术体系。我觉得他挺聪明，因为他这几次基本上是在对方在蓝方阿里姆出腿或者出膝法动作的时候做、这个、对，他的重心啊，刚刚往上一调整的时候就勾对方的这个支撑脚。对，因为双脚同时离地的话，这个会把整个膝击的力量完全给卸掉。对，腰拍一个，这个就有点像泰式踢法。对。我们看阿里姆的手放得很低啊，因为他身高优势在这里，所以他可能会没有那么多的顾忌。对，阿里姆在这个时候啊，他的比赛节奏已经下来了，没有刚刚一开局的时候打那么快。对。阿里姆这个选手从肌肉类型来说，似乎单击的力道没有那么重。哦，转身边拳。瘦高型的选手，有点像佐藤佳阳。啊，佐藤佳阳，他们两个身高也差不多。身高对，身高接近。阿里姆可能是相对再高一点点。刚才我说了，八个人里面，阿里姆身高算是最高的了，75公斤级。迪奥哥的水平其实并不低啊。我觉得迪奥哥这个选手有一个技术特点啊，单腿的连击啊比较多，他还不像那种泰式这种单腿连击啊，比如踢三脚或者踢四脚是重击。你看他，你看他连续两个腿啊，踢一脚一踩踢之后，并没有借助更多的腰马的力量，然后又起了一腿，好像都是一直在跨步用。对，有点像连续打刺拳一样用腿法，而且用的很轻松自如。对。好，又是一个半摔。半摔，这个在我们规则里是允许的，在昆仑决的规则里，站立式格斗啊，只要你不是反关节的，或者是投技的，都可以。应该说在这样一个接近围绳的距离，接近绳脚的距离啊，更是迪亚哥所喜欢的一个距离。对。我们看阿里姆一到近身到位，刚刚是想用这个左扫踢啊封住阿里姆退路，可是呢阿里姆跑的还是比较快。对，我觉得应该迪奥哥应该要加强一下上勾拳的运用，因为贴近到近身的时候，阿里姆总是想通过近身的吸法来是
如果迪奥哥能找到一个好的角度或者是好的发力位置的话，上勾拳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建议啊。嗯，目前来说，迪奥哥更多的拳法还是直拳为主，然后弧线型的摆拳，更多的是头部一个平面的一个动作。对，但是他的身高距离又不太一样。哎，我们刚才看到一个转身边拳，正好是拳套手腕部位打到迪奥哥的下巴位置，好像多少有一点点反应啊。又是一个半摔。哦，西法上头。现在从第三局这个场面上来看，阿里姆一直没有像第二局上来的那么冲啊。其实在第二局后半段的时候，阿里姆的节奏已经放缓了，已经放下来了。他的点睛之笔就是第二局刚开始的头一分钟。对，如果他整个三局按照那种节奏走的话，双方互相用自己的节奏来打的话，可能会更好看一些。你看进入这一回合之后啊，两人其实的节奏都是很接近的，对，互相啊都在对方的节奏当中，都没有完全压住对方的节奏，对，都是互相的被对方都有所控制，不是一个对于节奏的绝对把控。最后的这一个组合，转身，好，三局结束。结果如下：一号香港裁判30-28 ，Judge Number One from Hong Kong 30-28。二号裁判来自韩国30-29 ，Judge Number Two from Korea 30-29。三号裁判来自美国29-28 ，Judge Number Three USA 29-28。四号裁判来自中国29-28 Judge Number Four China 29-28。五号裁判来自中国29-28 Judge Number Five 29-28。And the winner by 比赛结果，红方胜 ，Red Corner。